买完票，他票是这样子，4张，因为他有4个地方要收票吧，所以有4张票，然后就在这边等票，等车，等车，在金沙的地下大堂这边。这个贴纸，再贴着贴纸在身上。贴着旅行团的贴纸。下车了，现在到澳门关这边，这边是珠海关，对，大的一个地方，准备走路过关，然后走路过关以后呢，再上车，最好好，里面就不能摄影了，所以大家进去就不能拍，只能在这边拍。这个是珠海大桥边境的厕所，因为外面不能拍照会被骂，我朋友来拍了然后被人骂，所以呢就不能拍，所以我就躲在厕所里偷拍。然后要去厕所的人最好是过关之前去，那个厕所比较近，你过完关要来这个厕所要走一段路，就比较远一点点点点点才去厕所。还差一个人，要等再等一个人上车，他可能去厕所吧，所以比较久。喂，坐了2个小时，终于到了，终于可以下车了，啊，那个司机还蛮好，蛮客气的。